呀，怎么今天这样会渴？一定是昨天喷啊都吃到饱的关系呀、哎呀，不能，要戒掉了，要戒掉了，真的不能，要戒掉了，嘿。喂喂喂喂，呸！哇老魏，这个人咳到这样子，以我10多年的经验，他一定是365天没有大便了啊！哎呀，不能啊！哎，等一下，他是冷咳还是冷咳哎？很好奇的，听一下嘞。他的咳嗽是 normal，没错，厉害嘞！你会吗？不能啊，你先走啊，先走啊，拜拜。喂，怎么今天这样会咳啊？难道说我得了武汉肺炎？喂，不要这样嘞，我才15岁罢了，我连女朋友都没有嘞，不要我。哎呦，怎么这个人哦，看到这样子，很够力哦？难道说他得了武汉肺炎？我还是赶快走先吧。